哎呀，今天天儿挺好啊，我怎么闻到一股烤鸡的味道呢？还挺香，难道主人今天做了烤鸡？终于改善伙食了，哈哈。哎，这是啥呀？黑白巧克力，我尝尝。苍蝇大爷，给我松口，这是我尾巴。哎，二喵，干啥呢？嗯，谁呀？谁喊我？怎么感觉后背发凉？啥也没干，我看看你买的这东西坏没坏？我闻了，没坏。小小黄嘴鸭，轻轻水上飘。你先飘，我后飘，咱俩一起飘，真好玩，哈哈。哈哈，他们真的来了。OK， 那你是阿拉街的 boys， let's go。叫做 come on come on let's go。不是我夸我自己啊，这条路我都走了三年了，那从来都没有瘦过，你知道吧？我说这些话呢，不是说我有多么的能耐，我只是想说啊，世上无难事，只要肯攀登，你得有这股精神，你知道吧？哎，还有这条路，我前前后后走了有800遍，这条路对于我来说，那都是小 case。不是我跟大伙吹啊，就我这个技能，我感觉有必要送到大学里面，深造一下。我去，你那要是深造一下的话，那我这个不该出国留学了。啥也别说了啊，给你们展示一下吧，你就看我这两下子，够不够用吧？就这个墙，我跟你说，我每次从这里过，我眼睛都不带眨一下的，我就这么三下五除二的，我就上来了。不说了，回家吃饭。你们哪那么多废话呀？啊，有能耐过来，爬个绳子让我看看。就我爬这个绳子，我跟你说，它不够长。它要是够长的话，我感觉，把天顶个窟窿，问题应该也不大。不就爬个绳子吗？今天我就给你爬个大坑，让你看看。不对，再来。你们这个厉害那个厉害，你们看看我，都给我闪开。一点都不疼。行了吧，疼不疼啊？只有你自己知道。哎呀，我这个年纪太小了，我可学不来你那个，我就这么顶着墙，慢慢的下吧。你看，还是这样安全。哎呀，猫哪去了呢？这屋就这么大点地方，能躲哪呀？我搁这儿，搁哪给我一下子？我搁这瞅你半天了，你也不好好找啊？哎呀，饿一天了，我得，盯着你瞅我干啥的呀？这是准备给我当午饭了呗？我跟你说，我这天天吃土，只有劲儿。你真够呛能干过我，你最好趁我没发火之前。这是初恋的感觉吗？我恋爱了？是你给小花初吻夺走的不？是你不？是你不？是你不？说话说话！还我小花！还我小花！那他妈是他亲的我！什么玩意儿？咬哪呢？咬哪呢？我发现你有点飘了，你啊，啥你都敢咬。那我也没使劲儿，你就这么往脑袋上杵啊？憋一肚子气，老黑，你吓我一跳，你谁呀你啊？老黑也是你叫的啊？哼，你给我等着，哼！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